上去后，是否意犹未尽呢？糟糕了！你选择搭乘蒸汽火车来趟非洲草原探险之旅。完全没有看到自由奔跑的动物们。狮子呢？糟糕了，在这里，在这里。猴子上去了，是我们花莲的过来哦。过来，过来。六福村，不好意思啊，你看要收工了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。哇！哇！还能跳上去耶，好好笑。挤呀、啊，好挤呀、啊！走走了，大家要抱紧点。有人还是慢慢走，最后那一只老大哟。走走，最后一只慢慢走。拜拜。拜拜。